对啊，不知道是不是病了他。趁房东睡了，我拿几个小卤蛋给他吃，看看他会不会跟我回来。看到他睡在这里了。喂，给他吃一个这个小卤蛋。他不吃我带过去的那些小卤蛋，可能是里面那个香料太多，他不吃。我现在去给他拿一个鸡腿。老板，这个鸡腿多少钱？鸡腿7块。给我来一个。你看，他就睡在这个地上。不知道是不是病了。今天好像没看他怎么吃东西，就躺在这里，鸡腿他也不闻。对啊，不知道是不是病了他。把那个鸡腿给他，看看他吃不吃。它很烫，这个鸡腿，这个肉。水要不好要不好。可能是病了他。对，那我在摸它，看看它愿不愿意让我抱。如果愿意让我抱，我就把它抱回家。摸上去真的好缩好缩，全都是骨头，一点肉也没有。它终于让我抱了，我决定今天晚上把它抱回家，明天带去看医生。在回去饭的努力下，终于把它带回去我的出租房。因为我出租房的条件也不是很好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就是我的房间，都那么大一点点，还乱七八糟的。希望它不要嫌弃。那个以前猫吃的那些碗跟那个水盘我都准备好了。他刚拿到我这里有点害怕，就钻到了床底下面了。我就先不打扰他，先让他熟悉一下我家。明天开始我就要找一个大一点的房子。刚听那个旁边的人说他病了，明天也得要带他去看医生，他什么都不吃。